湾这辈一颗一颗的踩着番茄，高雄的苏秀敏阿嬷已经70岁了。很难想象八年前的车祸让她一度成为植物人。阿嬷说要活就要动，靠着这样的意志力自我复健。如今阿嬷每天到田里现采新鲜番茄，以轮椅充当摊贩，载着她的番茄到市场叫卖。我这袂顶袂当的人，就是爱勇敢站出来啦，提出勇敢就对啦。人唔通惊人笑啦，爱面对啦，啊笑笑你的，听听我的，这人听迄空走去，拢无代志，安尼对唔对？嗯嗯，就是安尼。阿嬷弓着背的身影感动无数网友，她也鼓励大家不要害怕，要勇敢面对挫折。